那今天呢，我们介绍一个非常棒的国产的文生图的模型，这个叫做 HiStream。这个模型呢，它的参数数量大概是17 B，比这个 Flux 的12 B 呢还是要多一些的。另外呢，它提供了 Full、DV 和 Fast 三种模型，然后它们的采样的这个步数稍微有些不同啊，一个是50步，一个是28步，还有一个是16步。那我们通过它官网的这些例子也可以看到啊，生成质量呢还是非常高的。那我们这节课呢，重点呢会给大家做一个测试。那测试的方法呢，我还是在 Running Hub 上去做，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hub.ai 来访问这个平台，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这里边的节点比较简单啊，只有这一个。那我们会从多个维度来看一下它生成的这个质量和效果。那另外你要注意啊，我们现在用的这个扩展的话呢，在云上呢并没有更新到最新版。那最新版呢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图生图的功能，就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那所以说呢，有一部分这个功能呢，我们会在本地给大家测试。好，那我们回过头来还是先看这个模型。这个模型的话呢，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它基准测试的一些效果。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它现在有三种测试的基准，一个叫做 DJP 啊，一个叫做 Gen 啊，一个叫做 HPSV2.1。那大家比较熟悉的呢，肯定是 HPSV2.1，因为我们在讲 Rewards LoRa 的时候呢，曾经说过，这个呢是一个单维度的美学测试的标准。那我们就说生成的图像漂亮还是不漂亮啊？那剩下两个呢，可能大家不太熟悉啊，我们简单介绍一下。第一个叫做 DPG， 我们可以叫做密集的提示词的生成测试，它主要是看一下生成的这个图像是不是能够非常好的来遵循这个提示词。那我们这个测试基准的话，大概分成这样啊五个维度。第一个维度呢，就是全局的这个效果，第二个就是主体的这个展现，第三个就是主体属性的展现，第四个就是关系的展现，另外就是其他的一些内容。那么大家看一下，在这个评分里边的话，多了一列就是一个整体的评分，你可以认为是分项加起来然后进行平均。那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分数已经到了 85.89，这个分数是非常高的。那你看一下现在这个 Flux 是多少呢？是 83.79 是吧。第二个测试就是生成测试，生成测试就是生成效果的一个基准测试，这里边同样有这么几个分项，第一个就是单个物体的生成，两个物体的生成，还有这个生成数量是不是符合要求，色彩的生成，然后位置，另外就是色彩属性。同样这儿也有一个加权求平均的总分，大家看一下是 0.83 啊，分数也是比较高的。第三个呢就是美学测试啊，或者我们说它生成的漂亮还是不漂亮啊，看一下有动画人物，有这个概念型的艺术品，还有一些绘画形制的作品，另外还有就是 photo， 就是我们说的照片，这个分数呢也是最高的。所以说呢，通过基准测试我们会发现，这个生成的质量呢看来是可以碾压这个其他的一个模型的。那到底是不是这样呢？下边呢我们就来实测一下。那如果你要在 Config.io 里边使用 HiDream 这样的一个模型的话呢，我们需要安装这样一个扩展啊，叫做 Config.io HiDream Sampler。这个的话呢，经过了很多的改版啊，我觉得最近的这次改版是比较大的。那之前之所以没有给大家去讲，就是因为之前的安装啊，各个方面呢都会有一些问题啊，就是不太好装，容易出错。那同样我们看一下它的特点，支持 Full、DEV 和 Fast 三种类型的这个生图模型。另外的话呢，是可以配置我们的分辨率的。再往下边就是支持这种4比特的量化版。为什么这么说？你注意啊，那个模型是比较大的。那如果使用全局的这个模型，我们消费级的 GPU 呢是跑不起来的。所以说呢，需要使用更小的模型啊。所以说我们就会有这个量化版。即便是你用4比特的量化版，它推荐的显存数量也得在 16G 左右。所以说呢，如果你这个显存太小的话呢，就建议大家在云端去跑这个东西。那我们看一下安装呢还是比较简单的。首先呢，我们需要把这个库呢给它克隆下来，然后呢使用这个 pip install 来安装所有的扩展库。另外呢，它希望你去安装这个 Sage Attention， 你可以按照它这个介绍去安装。
另外的话呢，你可以按照我之前讲的那个方法去安装。这个安装的并不是 2.0 的版本啊，你注意它装的也是 1.06 的版本。如果是 2.0 的版本的话呢，我们安装起来会更加的麻烦一些。然后呢是这个模型的下载，这个下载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就是直接下载这个量化版，而且呢你就让它自己下载就可以了啊。它这提到了，如果你是像我们国内的用户，可以采用这个 Hugging Face 的镜像，那如果你要是Windows 的CMD 的命令行的话呢，可以用这样的命令，要是 PowerShell 呢，可以用这个命令啊。 Linux 那就是设置环境变量嘛，用这个命令就可以了。这个安装的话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尤其是在更新的这版，原来那个呢就比较复杂，原来呢要求必须要装 Flash Attention 啊，各种各样的这个要求。那他这也说到了这一点了啊，就是说这个 Flash Attention is no longer needed 啊，说现在这个 Flash Attention 不是必须的。那所以说在这个版本里边呢，你按照这个步骤去装，基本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下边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具体的生成内容的一些测试。那么我们在 Running Hub 上呢有这样一个工作流，这是最简单的一个工作流。那我们用到的是一个 Sampler， 这是提示词，这是我们的图片的预览。注意类型选的时候呢，大家尽量的选择这个 NF4 的量化版，不要选择这个比较大的模型，这个生成的时间会很长。这个分辨率呢是可以调的，你可以调成你比较喜欢的这个，别的呢我们不建议大家去修改。好，下边呢我们就给大家生成一个啊，那我粘一段提示词，别的都不用动啊，我们直接运行就可以。那大家看一下这个采样就完了啊，我们看生成的这个图像的质量，这个是非常高的啊，当然你可以改变分辨率，看一下啊，当你种子不变的时候啊，提示词不变，你改这个分辨率的话呢，这个人物往往的话呢变化会比较小，这个也是这个模型的一个特点。比方我们来一个叫横屏的，大家看一下啊，横屏的话我们看这个人物的面部呢可能就会更加的清楚一些，是吧，非常的漂亮啊。那这就是我们说最简单的这个工作流啊。那为了让大家看到它的效果的话呢，其实呢我做了很多的这个测试，那我把测试的结果呢分成六个维度给大家展示一下。那我测试的分辨率呢都是1024×1024。第一类呢我们叫做互动型的，那就像刚才大家看到的这一类图像都是互动型的，比方一个男的和一个女的啊，或者是两个物体之间有一定交互的，这个都叫互动型的。大家看一下这个做的都非常的漂亮，是吧，包括这种超现实的艺术风格，那它体现的都是非常棒的。那第二个维度呢，我们看一下西方人物，它生成西方人物呢都是比较漂亮的，我们看一下这个西方人物的一个效果。其实所有的大模型在展示西方人物的时候呢，这个整体的效果呢都是非常棒的。但是大家应该也能看出来啊，就是不知道是量化版的原因还是其他的原因，那么这个西方的人物的话呢，这个长得呢都差不多，大家看一下啊，基本上都是长这个样子。然后呢我们再来看是东方人物，东方人物呢我又分成了两类啊，第一类呢叫做非常像 Flux 的这个图像啊，大家看一下这类图像产生的比例还是非常高的，那这个脸呢就特别像我们用 Flux 生成的这个图像啊，很明显啊，看下巴和脸这个部分，而且呢长得的确也都差不多，是吧，这是我们说的啊比较像 Flux 的这一类的图像。还有一个呢就是生成的比较好的不太像的啊，像这种，而且这个比例呢也是挺高的。 Flux 呢即便是说它也能生成一些高质量的图像，但是呢总体上来说呢生成的这个比例还是比较小的，大部分呢都是具有非常典型的 Flux 特征的。那还有一类呢就是我们测试了一下它的动作，你看一下它的动作的表现，像这个啊，跳起来的这个女孩，走路的女孩，弹吉他的这个西方美女，坐在栈桥上的这个东方美女，正在跑步的西方美女，同样我们会发现是西方人物的表现会更好一些，这个可能跟训练集有关系。那最后一个维度呢是场景，它在展现某些场景的时候做的也是非常棒的，看一下这个，我是想展现一个西方人物坐在菩提树下顿悟的一个感觉啊，大家看一下非常的漂亮，这个我觉得氛围感也非常的好，生活化的气息，坐在地铁上的一个女孩，这个典型的一个中国风的一个人物，弹吉他的一个女孩，这个有点问题啊，因为这个屏幕其实是反着的，对吧。
那通过这样六种维度的展示呢，那你可以自己评估一下这个模型的表现是不是符合你的预期。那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刚才在云上展示的其实是那个扩展的第一版，安装之后只有两个节点啊，一个是 HiDream 的 Sampler， 一个是HiDream 的高级采样器。当然高级采样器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给大家去讲，主要是可以生成一些不经过审查的一些图像，这个你要愿意自己尝试你可以自己尝试一下。其实在第二版更新之后呢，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图生图的功能。那我这个呢只能在本地给大家演示，大家看一下啊，这是一个输入的图像，这个呢是一个图生图的采样器，这个是生成的图像。那我们需要改的其实只是提示词和我的这个降噪系数。提示词呢，我这儿写的很简单，就是一个古风的女孩，所以说它这个效果是不管你输入什么，我们都会把它转成一个古风的一个效果。那同样你会发现啊，就是在这里边比较重要的就是这个降噪的系数，那我建议大家设定的值呢是在 0.5 到 0.8 之间。那当然设的越高的话呢，它和原图的这种相似程度呢就会越小。那大家看一下，我用 0.5 呢做了很多的测试，比方这个看一下啊，这是输入图像，这是输出的，这是输入的，这是输出的，那每个质量呢都是非常高的，这个是传统的 Flux 模型不能比拟的。另外就是你会发现啊，它这个图像的遵循程度也是非常高的。那另外大家注意，就是我们在设定这个降噪系数的时候， 0.5 我认为是一个不错的值，你可以设成 0.8 试一下。那我们设成 0.8， 如果我们现在去采样生成，那大家也会发现啊，就是新版的这个扩展呢就有这个进度条了，是吧？看一下啊，这个时候呢就是主要元素会有，但是相似程度呢就变得比较低了，是吧？而 0.5 啊，那就会比较好，就像我们刚才看到的，大家看一下啊，这个质量都非常的高。那最后呢，我们还是强调一下模型的下载。模型的下载的话呢，它这儿说到了这个量化版的模型，其实这儿也有我们量化版模型的这个地址，那你可以手动下载，但是我不建议大家这样去做啊。你还是装上这个扩展之后呢，跑这个工作流的时候它会自动下载，这个你只要确定你的网络是畅通的，然后如果你发现看不到进度的话呢，你可以通过资源管理器看一下你的显卡有没有跑流量，那然后你等着就行了。因为呢，如果是手动下载，它这说的不是特别清楚啊，就是说它下载之后放到哪儿，这个本身可能都是问题，所以说呢，你这儿简单了解一下就行。好，所以说呢，我们就一起看了一下这个 HiStream 这个模型，我觉得质量还是非常好的，包括它的文生图的功能和图生图的功能，我觉得呢都超出我的预期。还等什么？赶紧自己试一下吧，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